用油画棒为祖国庆生。今天教大家画一幅烟花，为我们的祖国母亲庆生。先用最亮的黄色土底色，再拿出你不常用的黑色叠加在上面。这一步骤有点像我们小时候画的寡画，有印象不？这里得注意力度，一定要轻，避免把底色给一起刮走了。然后拿出橘色画烟雾，我们就这样用转动打圈的方式轻轻上色，再用手指斧轻轻油开烟花中心的位置，加深一点，最后来点发散的烟雾。不想费手指了，用棉签也挺可。接下来拿出油嬷嬷的针，确定一下烟花中心，用点点点的方式向中心靠近。短点处可以圆润一点，放大看一下吧，要长短不一的，不要直直的。接下来就尽情发散吧，靠外的端点部分用刮刀再加一点橘红色丰富一下，来看看最后成品吧。祝我们的祖国生日快乐，祖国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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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。